直线既然你都会表现啦，那既然你都会表现，那我们可不可以来想一下，直线表现完之后，可不可以从它表现的结果去知道它跟其他人的关系？那什么关系？比如说线跟面的关系。那线跟面的关系，我们基本上我们可以知道只有这3种。哪3种？平行平面，再第2个跟平面重合，第3个跟平面交一点。所以平行重合交一点，你可以把笔拿起来平行，然后放在桌子上重合，最后再拉起来一端就是交一点，就这3种情况。所以你今天可不可以去透过方程式来了解线跟面现在是属于平行，还是重合，还是交一点？所以他希望你从方程式的方法去直接判断。好，所以他判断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去判断它们相交情况呢？所以基本上我们可以透过2个动作，就可以把它分类结束。因为总共才3类嘛，那你的分类要怎么分呢？就是这样看。因为线的方程式给你的时候，其实线的方程式会提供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叫做方向量。方向量，方向量。好，那平面呢，它也会提供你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叫做什么？法向量。因为方程式一出来，它的讯息就会出来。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的去思考一下基本上现在给你的线的方程式都会有方向量可以让你看得到。那平面的方程式一给你之后，你都可以看到的讯息就是方向量。所以你基本上一开始要判断你线跟面的关系，你可以先从线的方向和面的法向来开始讨论。那第一步就是利用线，利用，好，一就是平面的意思了，平面的 n 和写错字了，和 l 就是线 ，l 的 v。判断，这个判别有2个动作，因为我们从现在的情况你看得出来，只有这3类嘛。那这3类里面的 n 跟 v 可以分成哪2类？第一类叫做2个垂直，对不对？如果你线跟面平行的时候，或线跟面重合的时候，你基本上你线的方向量跟面的方向量会产生什么？垂直。所以我们的判别方式就是，当我发现 n 垂直 v。那基本上你就形成了2大类，第一大类就是平行或重合，很简单，这样子看。上面要关手机哦，知不知道？别忘了。谁啊？谁？好，我们看一下。好，那另外一种就是怎么样 ？n 跟 v 怎么样？不垂直。好，那不垂直怎么符号怎么写？就画一个垂直，给它画一撇就好，这样就好，不垂直。好，那如果它不垂直的时候，那太好了，那就是怎么样？交一点。OK， 因为我们的分类也只有这3类啊。老师说，那你第一个步骤这样子判断，那就很轻松，把它们分成2大类，而这2大类里面已经有一个很孤单的跑出来，所以我们的第一步就是要找出是不是交一点，那就利用方向量跟法向量有没有垂直。那有没有垂直，我们可以透过一个运算，那个运算叫做内积。因为垂直的话，内积就会等于0嘛，没错嘛。好 ，OK， 好，所以我们的第一个步骤就是用 NV 内积等于0还是不等于0，这样就判断完毕，太好了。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我们现在在教你说，你看到方程式，你怎么知道现在的方程式是图形发生什么事？因为你不可能真的把图画出来，你没那么厉害。我线的话，你在空间画线，你最好画得出来，我都画不太出来了。对，它空间画面更是一个很恐怖的事情啊，所以都是电脑画的，所以你基本上画不出来，那你就从他们的方程式里面的线索去判断，而它的线索可以让你看到就是这些向量。那我这是第一个工作的分类，好，那分类完之后，你就会知道，如果会去要进行到第2类，就是我发现他们的法向量跟方向量发生什么事，垂直，那有2个啊，我还是要把它分出来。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现在的第2步其实是为了这2个图而做的，因为第一步就可以把中间那个图找出来。如果你不是中间的图，那我就开始担心你是1号图还是3号图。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再透过下一个线索。那下一个线索就是你的直线参数式或直线对称比例式，基本上好像还可以额外再提供你一个额外的线索，就是什么？点。
所以基本上你的线的那个方程式啊，基本上我们会着重在参数跟对称比例式给你。如果它很糟糕，它给你的是两面式的话，那个数学老师真的是很坏。通常消耗才会这样子看。我给你两面式叫你去判断，好，那你就要先把两面式变成对称比例式。啊，对称比例式也不是多难给啊，我刚才是不是有教一个目标导向的写法了，对不对？那很容易就拿到了。好，那你就很容易从参数式里面看到你透过什么点。好，那透过什么点之后，你就看一下，现在才这两类啊。那这两类的话，这线上的点它有没有在平面上？没有哎。这个线上的点有没有在平面上？有啊，为什么？因为重合啊。所以这个时候的第二个动作就是要把1、3类分出来。那这个时候你的判断方式就是 L 上取一点，而且是任取一点。之后呢，判别什么事情？判别在平面上跟不在平面上。那请问一下，怎么判断它有没有在平面上？很简单，平面上的点就带进去方程式就会满足，不在的话带进去就是不满足。所以当你带进去在平面上的时候，很好，你已经把它分类出来。刚才不知道的这两类，你的这一类就是重合，你的下一类就是什么？平行。OK， 这样问题。如果你不在平面上，你就是平行，因为你就是只能这样啦。对啊，它就是不在啊。好，那我们现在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请问一下，我这个判断方式，线跟面的判断方式，你要不要按照顺序来整理，来检查？你不会说，老师，我今天心情不好，我先把第二步检查一下，不行啊。你第二步检查一下，你说，楼上任取一点，我们现在试试看，楼上任取一点，你看我找到这个点，我带进去不在平面上的，所以它平行，它有平行啊，对不对？这个东西，这条线上它有点不在平面上，也有点在平面上，所以按照你这个动作来讲，它有可能平行，也有可能重合，所以你一开始要先把它挑掉，所以一定要先一个步骤一个步骤做，所以一定要有第一步骤，再有第二步骤，这样懂吗 ？OK， 好，所以我现在要教你的这个方法就是如何把人家分类。那你分类的话，最好一开始就使用一种叫做二分法，你不是这边就是这边，那你要下好一个策略。当你可以把它分化完之后，你再从每一个分类分化完的东西再继续分化下去。如果你分化完的那一个地方刚好是有一个 case， 那很好，你这个判断方式就是针对它来做。所以像第一步就是针对它在做，但是它没有办法把1、3做得很好，但是它至少先把1隔离掉，不然你3个东西怎么样一个一个利益分明？因为我们大多数的算法都是二分法，我们大多数的判断方式都是二分法，你不是左边就是右边，你不是对的就是错的。那我们的二分法里面就要开始把3个东西二分法的话，它基本上就是做2次嘛。二分法分成2跟1，再二分法把2分成1跟1，所以你看我们这个动作就是这样分。好，那这个技巧，这个逻辑要记得啊。为什么我们要记得它？因为我们在下一章我们会教你8个东西要进行分类。8个东西哦，空间中3个平面会产生8种关系，这8种关系你怎么把它分类出来？你就要透过第一类把它分成3类跟5类，有3大类跟5大类。那5大类观察结束就没了。好，那3大类再透过一个观察方式，再把它分成2类、1类，最后2类再分一下。所以我们到第3章的时候，第2章跟第3章的时候，我们要做3个阶段的分类，哦，才能把他们的东西就分析完毕，好，就这样。好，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分类，好，教大家一下。好，这样问哦，那我们来看下一题，竹林7节问题。好，来看什么？好，那范例5的话，这一题就很简单了，他叫你去判断，他叫你去判断这一条线跟这些面的关系。好，那这条线基本上我们会做的第一个讨论方式就是先找出它有的讯息叫做方向量，1、1、2。好，那养成好习惯哦，以后找参数式或对称比例式哦，尤其是对称比例式，你跟我说你想要找方向量，你不是先马上跟我讲方向量，你是要先做检查有没有陷阱。S、Y、D 系数都是1、1，好，那没事了，好，那我们就开始做。有时候它就是有陷阱，它就给你故意写这样。举一下它的方向量，这里对称比例式，对，它是对称比例式，但是不标准。它的方向量会不会是2、3、4？它不会，为什么？因为你 S 系数不是1，
所以你请你要把它上下同组成3。那这里系数是-1，所以呢，把它改一下。好，那这样就好了。这个时候的方向量就修正完毕，叫做2/3逗点-3逗点4。方向量不会有分数，当然可以啊。你不喜欢再放大它就好了。可是你不要在判断的时候就先放大。OK， 这样没有？好，那这样子向量跟上面2、3、4是差很多的。好，那通过的点的不是1、2负1哦，是1/3 2负1哦，所以要小心哦。所以以后呢，从对称比式找方向量，要先检查有没有陷阱。好，那现在都没有陷阱，所以方向量我提供给你了。好，那开始来看一下，因为我们的判断方式第一个动作是跟大家的法向量做比较，所以它的法向量是1、2负1，它的法向量呢是，我们就一次3个来做，3、1负2。这个法向量呢是3、1负2。那看得出来，这个时候我们要先去跟 V 做比较，好，那我们的 V 是谁 ？V 刚才找到就是这个。画一下，所以 V 去跟大家做比较 ，V 去跟大家做比较 ，V 跟大家做比较，好，看了。好，那比较的方法很简单，就是内积一下嘛，内积。那内积看看它们的值是多少啊？重点我要指，这是1，这是2，这是3，3减2等于1，1不等于0。那上面这里内积出来都是0。OK， 结束。所以内积出来不等于0，代表法向跟方向怎么样？不垂直。那不垂直的话，基本上你的分点已经结束了，就最后交一点。你可以去看一下前面，如果忘记没关系，你在图上这边画一下，法向量跟直线的方向量。如果你发生垂直，那就平行或重合，对不对？那如果不平行的话，那就是翘起来；那不垂直的话，那就是翘起来。翘起来的话，那我们可以就交一点，我已经分类完毕。所以他们两个呢，已经要进入第2个阶段的分类，因为他们现在我不知道谁是重合，谁是平行，所以我们需要进入到第2个动作嘛。那第2个动作的做法，我们就说在直线上取一点 P， 对啊 ，P 点坐标就100，还有漏水。好，所以这个时候第2个动作就是将 P100带入平面。因为这个点呢是线上的点，有人说老师我可不可以改成用面上的点呢？有没有在线上？拜托面上的点来看上一个。如果你把这个动作的顺序搞错哦，你把线上的点改成找面上的点，你看一下它的图，这2个图，你面上随便找一个点都不会在啊，对不对？很容易就找到不在它身上了，所以面上的点要在线上多难，所以应该是用线上的点有没有在面上去判断才对。哦，所以这个逻辑想一下，所以不要取错了哦。OK， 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带进去100带到这个方程组，按这个方程组，所以你可以带进去得到这个3真的等于3，这个带进去3不能等于1，所以这是不合，这是合。那这个时候合的人呢，就代表什么？重合啊。为什么？我的点在你身上啊，这个不合就是表示我们平行，但是我不在你身上，所以叫做平行。好，所以就判断完毕了。好，那今天的这个题目，你可以加上一点图形做最后的 ending， 让你的判断流程是可以有依据的。OK， 加一个图当做 ending， 好，这样就判断完毕。看到没有？好，所以透过分类进行讨论，你就可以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情况，而不是靠画图，因为你画不出来。OK， 好，那我们下一节继续哦，就这样休息一下。